董事长，伊讲无是咧讲爱称呼你是秘书小姐啦，秘书长吼，甲即个副主持人吼，各位来宾甲在座的老师吼，其实今仔李小龙教授是我我二哥的好朋友吼，即我是研究所是台毕业吼，金恒伟老师是我即久的朋友啦吼，真好的朋友，今仔佫两这个吴主持人是真久仰的这个一个文学界吼，我是感觉真有名吼，佫真有这个真有即款爱台湾精神的这个因素吼，我今仔伫初次见面吼，真荣幸，佫这个李浩进先生吼，今仔会当见面真欢喜吼。我看伊时间已经差不多啦吼，所以我讲较简单尔，因为我足够紧张吼。其实伊要学界吼，第一惊就是惊上课，第二惊就惊演讲，所以我其实真紧张。尾啊听迄个李小龙教授讲。时间无够，我去当时也想我会笑你啦。因为我有较紧张吼，所以我坐咧讲吼，坐咧讲可能较袂晓紧张啦吼。今仔甲拄仔即个主持人讲伊高中爱当时看即个医生啊，UQ 的15岁，15岁吼。其实我知影金明若先生吼，即个金恒伟老师的即个准翁吼，我是看即个三岛由纪夫的金阁寺啦，迄当时看见哦，我对真崇拜三岛由纪夫尾啊，三岛由纪夫的所有吼有看见的我拢有看吼，佫电影尾啊若是有好看吼，所以我感觉即个金恒伟老师的准翁吼，其实对咱台湾的文化也是真有贡献吼。另外今仔即个，因为我想时间我也讲10分钟吼，可能咱会当时间聊聊佫补转来啦吼，所以我尽量讲甲简洁一下吼。讲今仔来我拄仔听李教授甲金老师咧讲的是，我其实学习着足济物件吼，因为我感觉我虽然我是一个是算讲历史研究者，台湾史的研究者，但我毋敢讲我是专家啦吼，因为我逐日拢去学习咱台湾的历史吼，足济代志我其实拢毋知影吼，会当讲甲即个年纪逐日拢感觉有去学习吼，即款心情我是感觉袂歹吼，拄仔听李教授讲，我是感觉我对人一个人安怎思想安怎变化，安怎起变化，尤其咱是伫即个东方的体制之下，安怎起变化，即点我真有兴趣啊！甲拄仔听吼，是我感觉足有心得吼。另外丁老师因若讲因的家庭的背景吼，伊安怎看咱即个看即个国共的斗争吼，甲即个台湾的即个东国的体制吼，我就感觉学习了真济吼。讲到李老师这本册吼，我前边我是一个伫即个场所吼，因为我迄边有另外有代志吼，即个时代318运动吼，参加学生因举办一个318运动口述历史的即个发表会吼，其实是甲workshop啦吼，工作会吼，邀请我去本来就最早邀请我去学因做一寡交流，但迄个佫拄着玉山社要办，伫即个所在办即个蒋玉莹先生的新书发表会吼。蒋先生是我的真正老朋友老朋友90几岁啊吼，伊透早拄敲电话叫我一定爱来，所以我尾也赶来的时候，我听到李教授后一句已经我上印象上深就是欧阳平先生迄相片吼，迄当时感觉真感觉一种即个悲伤的感觉啊，因为欧阳平先生是阮家的啦，伊是即个陈定波先生的学生我捌见过伊伊捌甲我讲有时间来台湾斗坐啦来
但尾后无即个机会吼，尾后就听讲伊过身吼，所以伊看到即个相片，感觉一个世代人一定吼慢慢消失吼，即种心情无啥，因为我过去做一寡研究吼，接触的拢是比较大，比较受日本教育即个前辈吼，我做过台籍日本语的研究吼，若做过日本时代公学校的即个教育研究，我去访问的人渐渐拢离开咱即个社会吼，咱即个世间，即点我有影想也感觉，感觉有一种悲伤的感觉，但是另外一方面，我是感觉讲，无定这是阮做历史的人的一个责任吼，甲咱过去的历史尽量用咱即个学术的方式、学术的方法来表达出来吼。即个我阁讲差不多3分钟啦吼，免甲我摇摆吼。3分钟咱就会当算讲时间会当阁较袂较长吼。即摆我就来讲我即本台湾少年台湾史即本册吼，我真感谢李秀小姐吼，伊邀请我去即个历史斗阵的节目来含听友来做一寡意见的交换吼。即个佫替我推销啦吼，真感谢吼。即本册其实是会当讲意外的产品吼，因为我本来伫中央研究院南港迄个中央研究院服务，伫2006年转去台湾大学专任吼，因为我是有兼任，但是我来去台大专任。迄当时我有一个即个抱负啦吼，还是讲起来会当讲一个愿望，我希望我会当讲台大来写一本咱台湾的历史吼，主要是学术顶的吼。我伫一个甲伊称呼有一个名称啦吼，叫做台湾三部曲吼，3部曲台湾3部曲吼，这是一个昵称啦吼，咱即摆就爱讲啥物昵称吼。我是开始准备写换写几换头前即个早期的台湾历史开始写吼，但是尾2009年。咱即个高中历史9法考纲的问题逼出来嘛吼，咱9法考纲去有即个教育部到迄当时的新的教育部去讲真正甲你诱来吼，就袂当用吼，所以我是感觉，安尼吼，应该是后壁听有无？我尽量较大声咧吼，所以。尾后我是有一种危机感吼，感觉讲咱即个国民党要哪改咱的考纲吼，咱当然爱努力爱奋斗吼，但是咱若拼袂过是要安怎吼？所以我想讲无定我应该写一本互少年朋友看的台湾史吼，所以当时就开始有即个想法所以我是差不多为10年开始来写这本册吼。普通阮研究甲教册吼，我拄仔讲我第一件上课上课因为上课，我讲今仔有课，我前一日绝对无出去演讲的，绝对无去学人社饭的啦吼，因为我上紧张吼。所以即个上课甲研究其实历史研究就需要时间所以其实无啥物时间但我想讲这足重要，所以我开始挂时间来写即本少年台湾史，所以差不多写要4冬啦真其实去年10月就整个差不多内面的内容拢写好去单独等即个内面的插图所以是今年4月才正式出版即个所以整个是伫即个318运动以前已经拢写好拢到地所以为人即马318结束了，有人讲你这是看起来咱像有回应咱318运动的一寡问题，我讲毋是啦，其实是
去年10月就写好吼，就是感觉因为咱台湾的历史要哪解决需要时间吼，这个规个问题其实较容易就当解决所以这个一寡问题，甲即马像东山的问题，要哪解决吼，但是爱努力我是感觉咱袂当放弃啦吼。这个主办单位讲我讲几点吼，我想我搁简单讲讲一下吼。历史的你写历史其实无简单吼，尤其要写互少年人看吼，因爱互因看会入去。但是我感觉讲。历史其实有一寡足严肃的问题，咱袂当讲做错袂当因为讲你互少年人看，咱就无处理重大的历史问题所以这本册其实内面处理足侪重大，我认为啦我认为重大重要的这个咱台湾历史的问题但是要哪甲写互一般人会当看这个我感觉是一种条件过来就是讲历史要写长你写长比写短我简单啦另外咱颠倒讲的讲，你写有较短较简洁的较速结的，比写长其实较困难所以我内面其实我迄当时差不多1张玉山写的这个总编的讲差不多咱要互少年人看，差不多莫超过700字啦所以我就用以700字来做标准要甲比看要写几张所以1张内当2000字啦但我1张时常是写到差不多3、4千字因为我感觉家己先感觉写到满意咱对这个问题咱就较满意的这个表现这个书写以后咱回头来改所以我家己改家己这个删家己的文章啦有点超改过一部改掉过一部所以我是感觉这是伫写作方面我是感觉感上较深的所在另外就是但是差不多啦所以我就讲到这啦多谢。谢谢周婉玲教授第一次来参加这个绿洲的这个书友会。那么简怡燕议员本来今天要来，因为他现在急着在选举，所以他派了他的好朋友中山大同的议员候选人颜若芬来到我们现场。要当议员的人呢，多念书是好的啦，要不然只是赖来赖去这个不是知识那么谢谢颜议员那么这2、3年以前，其实现在你在租片店还租得到一部很动人的影片，叫做《南极大陆》。这南极大陆是日本的东宝公司的成立纪念不是 NHK 还是东宝几周年的这个成立的大片。那个大的不是大片，是那个不是马英九那个大片，重要的片。那么南极大陆描写二次大战结束的时候，日本的整个民心因为战败整个崩溃。那么这个时候有一个机会就是全世界10几个国家要到南极大陆去探险。那么日本呢，竟然有一个教授叫做鸟居铁也，他说我们日本应该去参加这场探险。那日本的政府这个财政下是他的好朋友。他说日本已经穷成这样子，我们怎么有条件去南极探险？我们只有一艘很旧的船，怎么去探险？他说这个和振奋民心有关系。那么这个鸟居铁也是谁？鸟居铁也后来我在念历史的时候，在研究屏东平原的田野工作的时候，我吓了一大跳。鸟居铁也就是屏东二峰郡的非常伟大的水利专家，叫做鸟居信平的儿子。那么鸟居铁也呢，是在台湾成长到16岁才回东京去。那么他的鸟居信平是谁呢？鸟居信平就是八田与一的学弟。他们的老师是谁呢？他们的老师叫做上野英三郎，就是那个中犬中八的那个教授，那部电影的教授。那条狗他去东京大学上课，送他到火车站，突然，然后
他去唱歌的中途突然中风死掉了，那个狗一直等他等到老了死掉了，大家看了很感动，给他在这个车站里面啊，给他设了一个铜像，现在还在那边嘛。那个殷三郎有2个得意的水利工程的弟子，一个就是八田鱼，一个就是鸟居信平。鸟居信平就是做现在屏东平野到台东，后来我发现他的记录了，到台东、屏东平野的很重要的所有水利工程都是他做的。他和八田鱼差别在哪里？八田鱼是做一个非常大的浩大的工程，就是嘉南大圳。但是鸟居信平现在所做的所有的水圳，到现在都不用任何一滴电，任何一点东西，他用完全生态的方法，把水库建在河川底下。我去过走到他的水圳里面，真的是奇迹呢。从上面一直走到河的中央，在河的中央取水。那么这个是鸟居信平。他在台湾一直奉献到63岁才回东京，眼睛做田野已经快瞎了。回到东京，刚好跟东京崩溃掉，他又出去帮人家重建这些东京的公共建设。然后有一天中午回来的时候，被门板扛着回来，中风过世了。这是鸟居信平这么伟大的一个人，连日本人都不知道。那么他的水利工程到现在都还在嘉辉着屏东、平原和台东。那么他的儿子就是鸟居铁也，鸟居铁也所拍的电影，他所写的电影就是讲鸟居铁也到南极大陆的事情。那么那个故事呢，就是从北海道找了一群日本的寒地犬，为了要到南极大陆去，带那一群狗到南极大陆，结果他突然碰到天气的变化，他把那群狗只好丢弃在南极大陆。但是回来以后，他非常的内疚。到每一家人去道歉说：“我把你的狗借去了，当时我没有把它带回来。”大家都骂他的叛徒，他叛徒，把我的狗借去，狗最忠实的你抛弃它，所以呢，他很内疚。第2年再回去，那一群狗死到剩下最后2只。那么这个故事后来好莱坞再把它改编成另外一部电影，同样的故事，这就是鸟居铁也，就是南极大陆。那么他在3年前本来要来台湾，讲好了要来台湾。结果重感冒没有来，第2年他就来不成了，过世了。然后我和他的孙子叫鸟居彻，现在是东京大学非常有名的教授，他是微型电脑，就是机械人的权威。所以鸟居家3代呢都是了不起的学者和了不起的实践者。那么今天讲到南极大陆，当时的日本人也像今天的台湾人一样，南极大陆和我们有屁关系啊？都会有。南极大陆只有冰块和汽油，和我们有什么关系啊？但是事实上，他们就有这么深远的想法，所以现在变成日本是南极大陆里面重要的这个肺炎国之一。那么我就请我们的企鹅先生呢，来给我们讲一讲李厚进先生，给我们讲一讲他写这个《南极大陆》这本书的过程。